在家也吃药了，然后没有往这方面想，然后到医院之后才确诊的。刚开始不可疼，后来都可疼了。在我旁边的病房住着2位5岁的宝宝，分别是凡凡和彤彤。他们1周前因为一些感冒症状，并伴随着高热被送往了医院。来到医院一检查之后，竟然发现是流感，家长也是十分担心。一个流感病毒，就是流鼻涕、咳嗽、发烧。然后现在是退烧了，然后住了几天院了，老是反复的发烧。加流，39度3，39度4。哎呦，光想着他感冒了、中过了的，吃了退了以后，过了那个月劲儿又开烧。一般就是临床表现就是以发热，很多孩子的话都是以高热持续不退，有些孩子的话可能还会伴随着有这种呼吸道的一个症状。比如说鼻塞、流鼻涕啊、咳嗽这样一些情况。每年的这个儿童流感高发季节的话，就在10月、11月左右。但是今年的话，这个天气降温降得比较快一点，可能天气一冷，然后这个流感就开始了。除了儿童之外成年人也会有类似的症状。那医生也是告诉我们，今年的毒株和往年的毒株是有所不同的。今年的毒株叫 H3N2，去年的毒株是 H1N1。那今年的毒株它是有什么样的症状呢？和普通感冒该如何区分呢？那流感的话，一般和普通感冒不一样，它一般会出现高热一般38度5以上甚至39度以上的高热。普通感冒3、5天，一般很少超过1周。那流感的话，有时候可能需要5到7天，甚至更久。再一个就是伴有这个头痛嗓子痛、浑身、周身的一些酸痛。老年人或者有基础疾病的，可能还会有一些呼吸比较快胸痛甚至一些这个呼吸困难不光是老年人有基础疾病的，有一部分年轻人有时候合并了这种流感重症流感的话也会出现重症的病毒性肺炎。医生也告诉我们流感已经进入了高发季，提醒我们要及时接种疫苗。那什么时间接种疫苗比较合适呢？去年接种过流感疫苗的，今年还需要再次接种吗？记者也是来到了民生路社区卫生服务中心，发现在现场接种疫苗的人也不在少数。每年都打，为了自己的身体健康吧，预防感冒吧主要就是给他接种疫苗了，这3岁以下不是得打2针，这是第2针的。不然的话，一得病全家人都得呀，家里还有第3代的孙子什么的孙女。一般呢就是在流感到来之前可以接种，在9到11月份接种时间是最好的。对，需要每年重新接种1次。对于6个月以上的那个婴幼儿。5岁以下的孩子，还有对一些肥胖者，还有是65岁以上的老年人，这个慢性疾病的一些患者，其实是一个重点的接种人群。新的毒株也不容小觑，无论是大人还是儿童，如果一旦有这样的症状，不要自行用药，请赶紧前往就医。同时也可以通过打疫苗、戴口罩等方式进行预防。